这台洗衣机就是买回来以后就没有进行清洗过的一台波轮洗衣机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它里面是有多脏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热爱维修的阿飞，今天阿飞带大家一起去清洗一台波轮洗衣机。今天需要清洗的就是这一台波轮洗衣机。这台洗衣机的话，它是买回来之后就没有进行清洗过了。首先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它洗衣机的每个功能是否完好，测试一下它的脱水功能和清洗功能。洗衣机的每一个功能测试好以后，我们拔掉电源，拔掉洗衣机的连接管，然后拆卸洗衣机它固定上盖的4个螺丝。我们需要把洗衣机的上盖掀起来放好，接着拆卸内桶盖的上面的几颗螺丝，拆卸固定波轮的螺丝，双手轻轻摆动波轮，拿下波轮盘，使用专业工具拆卸离合器大螺母。洗衣机离合器的大螺母都是正丝的，我们拆卸的时候，我们反时针敲打就可以把它拆卸下来。拿下大螺母，我们把它放到一边，摇晃一下内桶，看一下能不能拿下来。看来这个内桶的话，需要专业工具拉码才可以把它拆卸下来，卡得特别的紧。放上专用离合器轴保护套，使用拉码进行拆卸。现在就可以直接把内桶提上来。我们先把它放到一边，我们先清洗我们的洗衣机的内桶。这个长时间没有清洗过的洗衣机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它里面是有多么脏的。如果你的洗衣机是这个样子的，你能接受吗？再来看一下这个外桶，也是特别的肮脏。清洗洗衣机内桶，我们可以喷一些清洗剂，再使用刷子来回擦拭，把它清洗干净。来看一下我们刚刚清洗完后的内桶，是不是特别的干净，看起来特别的舒服。现在清洗的这一个是不锈钢内桶，我们需要把它每个连接件把它拆卸下来，我们再使用我们高压枪进行清洗。看一下不锈钢内桶清洗完后的样子，跟我们刚刚没有清洗的时候它的样子差别是不是特别的大？接着把不锈钢内桶清洗完的组件，我们把它安装回去。把刚刚拆卸内桶拆卸下来的固定螺丝，我们把它安装回去。全部搞好了，我们现在来组装这个洗衣机。先把不锈钢内桶给它放上去，接着安装波轮盘。波轮盘经过清洗剂的清洗和高压枪的冲刷，非常干净。现在把外桶盖把它安装好，然后用螺丝给它固定。清洗完之后，我们要测试洗衣机的功能是否完好，再交付给客户。清洗其实很简单，关注阿飞，让你不迷路。